欢迎来到明星新闻中国渠道，点击订阅频道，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赵丽颖消失大半年，真相曝光。再看她的处境，邬君梅早就说中了。当红毯无聊成为内娱底色，赵丽颖却用缺席证明实力，消失大半年仍被全网惦记，不靠红毯比美照样稳坐顶流。从农村女孩到收视女王，她以幸福到万家造成者等硬核作品诠释，真正的咖位从来不是走出来的，而是演出来的。优质图文扶持计划姐不在江湖，但江湖总有姐的传说。临近年末，内娱也是这个会叠那个会，各家明星攒足了劲头，准备红毯亮相，争取更多的曝光度，一举艳压全场。原以为会是热热闹闹的场面，尖叫之夜，打了个样，无聊且拉垮。全场最大咖、最受瞩目的当红，能压得住场子的，非杨幂莫属。剩下的都是一群带爆、带火的小年轻。尾随其后是企鹅的星光大赏，公布了邀请嘉宾名单。随着目光一看，好家伙，更是没滋没味了。年轻一代占据大多数，85花一位没有，甚至就连90花、杨紫、热巴也不见了任何踪影。这张图大概就是今年星光大赏咖位最重的几位了。当无聊成为底色，只会是内娱大盘更为清冷的一年。2019年最为繁华热闹的一年，星光大赏亦是众星云集，星光熠熠。如今也成了被人怀念的一年。无他，那年有戏，流量与作品齐飞，那般热闹，仿佛从未退场，依旧历历在目。说到底，就是电视剧一年不如一年了。即使前辈们不再在乎这些虚名，年轻人也鲜少有扛得起大旗帜的存在，这就是无聊。大家看的从不是简单的红毯比美，真正有实力的85花，如赵丽颖，即使被区了大半年，消失了快大半年，也依旧处处活跃在各种地方。今年的赵丽颖，除了上半年电影《向阳花》上映宣传的活动，就再无露面，被炒过糊了。结果无论哪里回会都带她，躲也躲不掉。已经不缺少讨论度的赵丽颖，彻底进入了一种放松的环境。即使是年末了，各种宴会也改变不了她的状态，但也动摇不了她的位置。犹记得早几年在拍摄《幸福到万家》缺席了活动之时，她还被大肆吐槽，人家星光熠熠走红毯比美，她已经落魄到去放牛了。一转眼早已经不是当初的地位。农村家庭出身的赵丽颖，从不遮掩自己的来时路，却总是被不安好心之人处处拿来嘲讽她的土，没有时尚资源。结果就是这样的人走到了最前沿，扎根演技的踏实，让她已经不需要再用任何的红毯比美来回应外界。赵丽颖仅有的一部待播作品《造成者》，更是平台重中之重的项目。回应自己放慢节奏，也只是说陪伴家人，并不只是说说而已。与早期的敢拼敢奋斗的赵小刀相比，如今的赵丽颖已经功成名就，自然更加的平和了些。即使面对主持人开玩笑的问是儿子暖还是羊绒暖，她也只是微微皱眉，回答说这个问题非常刁钻，就不该问。依旧是那个敢于直言的赵丽颖。其实歇歇这个计划早在年初，赵丽颖就已经有这个想法了，把眼前的戏拍完，就好好休息一段时间。只是没人知道，这一休息就是这么久，让很多等待她归来的人并不习惯。很多次她带着孩子都被跟拍，甚至跟到了近前，连孩子的清静都被打扰了。私下的赵丽颖只想安安静静地陪着孩子，褪去明星光环，打扮低调，结果依旧躲不掉，忍无可忍，工作室才冒头对了回去。她自己也好，工作室也好，接连回对了过去，只求大家能够停止泄露未成年人的隐私。赵丽颖无论是作为艺人还是妈妈，她好像都有种过分的清醒与耿直，从不顾及
深刻知道自己想做什么，就去做了。面对突然爆发出来的恋情瓜，赵丽颖更是丝毫不惧任何颜面，当场回击，还趁机官宣自己的具定档。人家爆料恋情，至少是男女同框，结果推到赵丽颖身上，就只剩下男方带着个不露脸的孩子，就成了他的所谓恋情，是对他流量影响力的认可，同时也是挺离谱的，也难怪赵丽颖会忍无可忍。赵小刀的名声从不是说说而已，别看赵丽颖长得软萌，新《还珠格格》饰演晴儿初出茅庐，也是一副柔弱可怜、温文尔雅的恬静模样。实际上，《陆贞传奇》里面的陆贞才是她最真实的一面，不服输不认输。于正作为发掘她出演陆贞的人，他当时就是这么评价赵丽颖的。现在很多人对于赵丽颖的评价，大多数是她演技进步了，她如何的好，一如黄渤当年说的好，当一个人红了，周围就都是好人，不会再有其他声音。但郑晓龙能行，赵丽颖的第一部剧就是《金婚》客串一个小姑娘，他对于赵丽颖的评价是，那个时候尚未经历过雕琢的演技，自然而真实。后来赵丽颖陆续拍过很多漂亮的古装剧，其他演古装剧的演员或许都是漂漂亮亮的，一直都保持得很好的演员，但赵丽颖不是，她是能豁得出去琢磨，并非过分注重外形漂亮的演员，更贴近角色的本身，所以后来有了幸福到万家。都说演员演了主角就不好再退回去出演配角或者是反派，这样会影响形象，从此不好接戏。但这一点在赵丽颖身上没有，她更多的是看角色，而不是咖位。在《陆贞传奇》火了之后，又冒出了她饰演的古装爱情片《宫锁沉香》，她出演心胸狭窄、笑里藏刀的反派角色琉璃。琉璃依旧是出彩的，即使是女反派，也演出了强大、充满野心的气场。这部影片的播出依旧没有影响到她，她的星运依旧一路长红。同一部影片的邬君梅出演德妃，当时的她便断言道：赵丽颖如今的现状，赵丽颖身上难得的是她那种定力，面对纷杂的内娱环境，她能清晰准确地挑中好本子，依靠的是她这份淡然。花千骨的时候，单刀赴会，杀到制作方那边去探讨，一个刚进内娱的小年轻能有这个底气，实在是难得。后来也确实是火了，从电视剧跳转到电影。最先跟张艺谋聊第20条聋哑母亲郝秀梅，他主动提出孩子是聋哑人，那母亲呢？这个念头给了张艺谋导演很大的启发，同时也增加了饰演的难度。赵丽颖就自己练习，用无声的表演撬开了电影圈大门，拿下百花奖最佳女配。后来电影圈就多了不知道多少聋哑人的角色，说起来也挺有意思的。每走一步，赵丽颖的行为或许偶尔在外人看起来怪怪的，但最终都会化为最正确的路。消失在荧幕前，也依旧影响不了赵丽颖半分。底气所在，没办法。赵丽颖消失大半年的真相一经曝光，全网像是瞬间被点醒一般，原来她的沉寂不是退缩，而是主动按下的沉淀键。而当许多人再回头细看她如今的处境时，才恍然意识到，邬君梅当年那句真正的演员不是靠曝光度，而是靠作品站住脚，已经被赵丽颖活生生的验证了。这一年里，赵丽颖几乎完全淡出了公众视野，没有频繁上热搜，没有参加综艺，也没有刻意制造话题，她像是把自己藏起来了。但越是没有动静，越让观众心里发慌，她是不是休息太久了？是不是开始被后来者赶超？是不是状态不如从前了？可是当片场路透和业内评价慢慢浮出水面，大家才明白这段消失根本不是无奈，而是选择。他在干什么？他在磨剧本、做准备、练台词、调状态，为新角色做人物研究。
为作品做更精细的沉淀，为未来的转型打得基。这种沉潜式努力从来不是高调的，它不需要摄像机，不需要热搜，只需要演员真正的热爱和耐心。邬君梅曾多次强调，一个女演员最怕的不是曝光少，而是停在原地不进步。而赵丽颖这段时间的确在做最难的那件事，静下心来进步。当她久违出现在路透中时，整个人的状态反而比以往更稳、更轻、更沉着。她的眼神没有浮躁，整个人像是被重新打磨过，带着力量感，也带着一种成熟后的轻盈。这样的成长不是一天练出来的，而是靠无数不被看见的努力累积而成。过去的赵丽颖给人的印象是拼、是韧、是从不喊累，而如今她在这些特质外又长出了新的东西：判断力、方向感、选择的勇气。她不再为了保持热度而频繁出现，而是选择将时间和精力全部留给角色本身。这样的选择看似撞天花板，实则是在突破天花板。与此同时，业内也给出了非常一致的评价：赵丽颖越来越有职业演员的质感了。她不再是剧多，而是作品精；不再靠勤奋填满档期，而是靠质量拉升口碑。央视近期点名肯定她的专业度，各大业内人士纷纷夸她稳、准、狠。这些认可不是夸奖，而是实力写出来的注脚。而更现实的是，这段半年的消失也让赵丽颖的处境发生了微妙而积极的转变。她不再是只拍爆款剧的艺人，而是被视为可以担纲时代题材、大体量制作、重情怀作品的成熟演员。她的气质、她的表演方法、她的职业态度，都让她站上了新的台阶。这也正是邬君梅那句话所指向的核心：一个真正的演员不会输给时间，也不会输给沉默，只会输给不成长。而赵丽颖用事实告诉大家，她选择了成长。当她再次回归时，不会是惊慌的奔向曝光，而是稳稳地交出新的角色、新的突破。娱乐圈永远不缺热闹，但永远缺沉得下去、扎得进去的女演员。赵丽颖的大半年沉寂，看似远离中心，实则在为下一次冲刺积攒全部力量。对于喜欢她、支持她的观众来说，这段时间或许漫长，或许焦急，但当真相浮出水面，我们才明白她走的每一步都没有浪费。她用实际行动告诉所有人，演员不需要一直站在光里，但一定要一直站在实力里。而对于每一位身处职场、生活、学习中的你而言，赵丽颖的经历也是一种提醒：有时候，沉默不是退缩，而是积累；停下，不是失败，而是蓄力；沉潜，不是消失，而是在准备更好的出现。不要害怕不被看见，也不要害怕暂时落后，只要你在默默成长，就永远不会被时代抛下。愿你在属于自己的道路上，也能像赵丽颖一样，有勇气按下暂停键，也有底气在未来的某一天，再次亮出令人惊艳的答案。从香奈儿晚宴到徒手攀岩，王一博超强体能的秘诀终于曝光。王一博在香奈儿晚宴与攀岩馆间的无缝切换，展现了顶流艺人的反差美学与复合型魅力。从红毯到极限运动，他以爆表的体力和极致的自律，诠释了不断挑战自我的职业态度，成为内娱稀缺的多面体偶像。香奈儿纽约大秀的晚宴上，他还身着一身高定西装，是聚光灯下优雅得体的时尚宠儿。而短短数小时后，他便以一身利落的运动装束出现在攀岩馆，灵活地在岩壁上飞檐走壁，展示了惊人的体能与专注力。王一博在12月3日完成的这场无缝切换，不仅是个人风格的反差美学展示，更是其作为新一代艺人复合型魅力的集中爆发。这位被粉丝称为时间管理大师的顶流，似乎总在不断地拓宽自己的可能性边界。红毯与秀场上的他，展现的是作为公众人物的专业度与时尚感。而攀岩、滑板、街舞、摩托车这些充满冒险精神的极限运动，则揭示了他极具探索欲与生命力的 B 面人生。
这种多维度的形象塑造，恰恰是他能在竞争激烈的内娱脱颖而出的关键。王一博的强大体能与体力，正是支撑这种高强度连轴转生活的基石。这并非偶然，而是长期自律与坚持训练的结果。他从小接受专业的街舞训练，出道后也从未放松对身体的打磨。无论是进组前的体能储备，还是拍戏间隙的碎片化运动，都已成为他的生活习惯。这种体力值爆表的背后，是一种更深层的职业态度，对自己所从事的工作抱以全然的热情与投入，并愿意为每一次跨界付出相匹配的努力。对于王一博的粉丝和大众而言，欣赏他的早已不只是某一种形象，而是他身上那种不断挑战自我、探索未知的生命力本身。在快速迭代的娱乐圈，这种可塑性极强的多面特质，或许正是他持续吸引目光并赢得长久认可的核心竞争力。当许多人还沉浸在香奈儿晚宴的精致与流光溢彩时，王一博已经悄无声息地换好了装备，出现在攀岩训练场。一个是高级定制、珠光宝气的时尚殿堂，一个是手脚并用、汗水滴落的粗砺岩壁。一个是闪光灯包围的名利场，一个是孤身对抗高度、力量与恐惧的极限挑战。短短一天，他跨越了两个几乎毫不相干的世界，却游刃有余。这样的反差，让无数网友惊呼：他到底是什么体力结构？双引号。表面上，这像是一个简单的他很能量的故事，但真正令人震撼的是那种从容背后的自律。王一博不是第一次在时尚与运动、舞台与赛道之间实现平行人生，也不是第一次用行动告诉大家，他之所以能做到别人做不到的事，不是因为他天赋异禀，而是因为他坚持了一套极其严苛的身体与精神管理方式。很多人看到的是结果，比如徒手攀岩时毫不犹豫的跃起，精准发力的指力控制，身体像一条灵活的线在岩壁上延展。但很少人意识到，这背后意味着多少基础力量训练，多少次皮肤磨破，多少次因疲惫而想放弃却咬牙坚持。攀岩这种运动，靠的不是蛮力，而是核心稳定、耐力、爆发、协调、心肺，以及对失败零恐惧的心理素质。王一博能坚持多年，并且在忙得不可思议的通告之中仍保持训练习惯，本身就是一种难得的自律力。而在时尚晚宴中，他又能迅速切换成另一种状态，安静、礼貌、专注、有分寸。这种能力不是表演，而是对身份的精准把握。工作是工作，他永远全力以赴；运动是热爱，他永远愿意投入。这种由内而外的力量感，而非表面的光鲜，才是他身上超强体能真正迷人的底色。也正因为如此，他才能走出一条别人复制不了的路，跑赛事、跳舞、拍戏、飞行、攀岩、赛车、公益、时尚。他的体能从来不只是身体的体能，而是精神的体能。体能强大的人，一定是头脑清醒、情绪稳定、目标明确的人。一博的强，更多来自于他始终保持独立，不浮躁，不盲从，对自己的人生节奏有绝对掌控力。当今的许多年轻人生活节奏被外界牵着走，焦虑、疲惫、无方向几乎成了常态。但王一博用他的方式告诉我们，真正的力量来自规律的生活、自律的习惯、稳定的心态，而不是天生。没有人一开始就能徒手攀岩，没有人一开始就在晚宴上气场十足，没有人一步就成为全能艺人，一切都是长期积累的结果。他做到了这一点，所以他今天看起来如此轻松。那种轻松并不是不费力，而是他已经把努力变成了生活的一部分。他在岩壁上专注的表情，在晚宴上安静的气场，背后都是同一种力量。他知道自己是谁，也知道自己要什么。看着他的切换，很多人会觉得我做不到，但也许我们不需要做到他的高度，但可以做到一点点，每天多走几步路，每周运动2次，减少对手机的依赖，给大脑留点空白，给身体一点训练，给情绪一个出口。
你不需要成为王一博，但你可以成为更好的自己。而这种成长不是靠天赋，而是靠坚持。无论你现在正在经历工作压力、生活琐事、情绪低谷、动力枯竭，都不要轻视身体的力量。当你开始让身体强大，你的精神、情绪，甚至人生的方向也会悄悄变得明亮起来。王一博没有大声喊你们要坚持，他只是默默坚持，让你看到坚持的样子。他没有说你们要努力，他只是不断努力，让你相信努力真的有效。愿你也能像他一样，在人生的各种角色之间找到属于自己的节奏。愿你能在忙碌世界里留下一点点只为自己的坚定。愿你能在疲惫的生活中找到让你重新发光的热爱。你不必像王一博那样攀岩，你只需要找到你的岩壁，并一步一步攀上去。每一步都算数，每一步都是力量。感谢您观看视频。如果您觉得本时事通讯有用，请不要忘记点赞、评论和订阅。祝您生活愉快，充满活力。再见。